此刻终于懂了萨老师那句话的含金量。赛里木湖你都没去过，白活了。大自然真的把它的极致浪漫都给了冬天的赛里木湖，在一望无际的雪地里，蜿蜒盘旋的公路，脚下是升腾的气流，路的尽头是唯美日落。当它们交织在一块时，好像置身于梦境。还有令人惊叹的冰推奇观，碎裂的冰块随着水流被推动，就像传说中巨龙的脊背。还有独属于赛里木湖的粉蓝石刻，静谧又温暖，光是看着就让人不自觉沉溺其中。再说一遍，我是不会放弃去赛里木湖的。